后来我们看一个硬盘，这个老客户拿过来个这样的接口的 IDE， 可能好多人现在已经看不到了啊。这04年、05年的时候的硬盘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它需要个特殊的工具，然后这个口还是大 D 字口啊，然后接我们的 IDE 线，可能现在好多电脑都不支持 IDE 了。有很多伙伴会怀疑，董哥你还用这么老的电脑吗？那不是啊，这个 P3000有着 IDE 接口，我们上电看一下。这种古老的硬盘已经有年头了，我们选择 IDE 接口。好，我们上电看一下。哦，这硬盘有敲盘，我们给它断电，那我们只能去找个磁头去了。这个磁头可能不好找，那董哥去找一下。好了，我们通过大半天的去查找这个配件，终于找到了一个配件，我们装上了。但是这个盘呢，它还有个特殊什么呀？需要装一个我们的这个 COM 接口啊。我们找一下。这个口必须接上这口，不然的话不能用的啊。我们接上我们的3000端口，因为这个盘要引导用这个 COM 接口引导的这种老盘，希望我们一次成功啊，能帮这个朋友10几年的数据搞出来。我们接上这个口。我们这回再上电，应该都可以那个什么了。哦，看了吗？我们证明我们上的磁头是对的，一下就识别了。像这种呢，我们赶快做数据。我们看一下能不能访问删去。OK， 喂，哇，也好紧张啊，因为刚才咔响，哇塞，又响了一下。像这个董哥就不再去扫描了，这个盘很不稳定，你看坏了很多。那我们就大概扫一下吧，看到底坏的到啥程度。哇塞，都不动哎，还一个人一响，我们跳过一下删去。我不行，我们赶快的做镜像吧。像这种盘不知道能不能抢救过来啊？这个我真的没有多大把握能抢救出来，我们尽量抢救吧。反正是能访问删去了，赶快去做镜像，不能再测试了。好了，本视频到这儿，感谢大家观看，评论关注一下啊，再见，拜拜。